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首先探讨一下肺癌的早期症状——咳嗽。大家知道，咳嗽或者是痰中带血，实际上是呼吸道当中非常常见的症状。但是对那些已经40岁以上的人，超过半年久治不愈的咳嗽，痰中还带血，另外还伴有胸痛，这就要考虑早期肺癌的症状了。尤其是对那些长期吸烟的，或者家族里面有肺癌病史的朋友，更应该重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一起讨论一下食道癌的早期症状——吞咽困难。如果我们在生活当中出现了饮食不适啊，尤其是说当你喝水的时候，你都有发噎的感觉，并且呢，这逐渐的就加重了，导致了吞咽困难。这个时候呢，就有可能是食道癌的早期啊，尤其是对那些食道癌的高发地区和食道癌家族史的这些人群来讲，就建议去医院早期检查。